读万卷书不如行万里路，道听途说不如听我说说。大家好，这里是道听途说，分享不同的故事，希望能给您带来收获。在开原县齐水镇里有一个渔民，名为张富贵，他家世代以捕鱼为生。凭借着自身的勤劳，张富贵也娶到了媳妇。媳妇很是争气，为他生下了一个大胖小子，取名张松。张富贵自从有了儿子之后，干活更加卖力，每天都是最早的一批出门捕鱼，因此家中的日子渐渐好过了起来。很快张松便长成了一个壮小伙，他便开始跟随父亲学习捕鱼。可是后来张富贵由于常年捕鱼，身体早就有了很多的隐疾，终于在一天爆发了。经过了郎中的一番治疗，终于是保住了性命。但是郎中给他开了许多的药方，告诫他要按顿服药才可以稳住病情。可是每天都要花费不少的钱买药，如此以往，原本殷实的家底也在一步步的流失掉。但是多亏了儿子张松努力工作，每次捕鱼的数量都比他以前有过之而无不及，这才让张富贵慢慢的放下心来在家休养。可是随着日子一天天的过去，张松的父母也开始发愁起来。眼看村里与张松相同年纪的小伙都娶到了媳妇，可张松却是丝毫没有动静，这可成了他们的一块心病。要是之前张富贵没有病倒的时候，定会有很多人家前来为张松说媒。可是如今村里都知道他们家为了治病都把老底赔进去了，哪里还会有人肯嫁到他们家来呢？这天父母在一番商量之后，便将张松叫到了身前，说道：孩子，如今你已成年了，是时候攒钱娶媳妇了。我这病咱不治了，反正我也老了，能够看到你娶妻生子，也就死而无憾了。听到父亲的话，张松赶忙说道：父亲，你放心，你的病咱要治，我的婚事也要办，一切都是时机未到罢了，绝对不要自己泄了气。夫妻二人原本还想着劝说张松，可是张松却突然一摆手，转身离开了。夫妻二人对视一眼，皆是微微一叹。他们很了解自己的孩子，他总是会把父母放在第一位，总选择委屈自己，懂事的让他们都觉得有些心痛。自打今日之后，张松便更加的努力了，每天都是最早出门的，同时也是最晚回来的那一个。他的努力，父母是看在眼里，痛在心里。可父亲张富贵也决定要好好养好身体，这样才能不辜负儿子的努力。这天一早，张松刚刚出门，便发现这天色极为阴沉，而且还伴随着阵阵狂风。根据他多年捕鱼的经验，这天气最好是不要下水。就在此时，父母也从屋中走了出来，对着张松说道：孩子，今天就歇一天吧，这样的天气哪里下得了水啊，万万不能冒险啊。张松为了怕父母担心，便说道：爹娘，你们放心，今天正好趁着这天，我好好的补补觉，你们可不能打扰我啊。说完，张松便回屋去了。父母对视一笑，也是回屋休息去了。可是片刻之后，只见张松悄悄地从屋内走了出来，他轻轻地拿好了家伙，便出门去了。他之前撒谎，只是为了不让父母担心罢了。可是若他不捕鱼，那么今日就会分文无获，哪里有钱给父亲抓药呢？所以他便不顾天气恶劣，下水捕鱼去了。很快张松便来到了岸边，熟练地解开了拴在岸上的绳子，便划着船朝着远处而去。到了这开阔的水面，风似乎又大了许多，不禁刮起了阵阵的浪头，让张松都有些站立不稳。很快张松便凭借着经验来到了一处捕鱼的好地方，便决定在此捕鱼了。可是风浪太大，他接连撒出了数次网子都没有成功，让他很是着急。可就在这时，他发现那不远处的水面上似乎飘着什么，
他仔细一看，瞬间便吓了一跳，这怎么看着像是一个人啊？于是张松不敢耽搁，收好了网子，便朝着那人划了过去。由于浪花翻腾，张松是费了半天劲，这才靠近了那人。只见一个青衣女子正抱着一个木头在水上漂浮着，而这女子也是疲惫不堪，昏倒了过去。幸亏有这木头载着她，这才没有沉到水里。张松急忙跳到水里，将女子拉了上来。此时张松不住地拍打着女子，可是女子却没有一丝反应，莫非了溺水了不成？张松急忙进行抢救，很快随着张松的抢救，那女子的口中这才咳出了许多河水。女子慢慢地睁开了眼睛，便见到了眼前的张松。女子问道：这是哪里？是你救了我吗？张松说道：我见小姐被这木头载着漂浮在水上，这才下去把你救了上来。闻言，女子终于反应了过来，急忙起身相谢。张松说道：小姐不必客气，如今小姐浑身湿透，不如先随我回家换身干净衣服，万万不要染上病了。闻言，女子便答应了下来。很快二人便回到了家。此时父母正在院中，发现自家儿子带回来一个湿透的女子，不禁疑惑起来。张松急忙解释了起来。父母一听他去捕鱼了，便是怒上心头。不过看到女子如此模样，便先暂且饶过了她。于是母亲便带着女子回屋去了。很快女子便换上了一身干净衣服走了出来。此刻张松这才发现女子的面容竟然如此的娇美可人，不由得愣在了原地。此时父母见到儿子的模样，不禁笑出了声。张松这才反应了过来，瞬间脸颊泛红，低下了头。此时父母便开始问起女子的来历。女子说道：我名李木秋，是樊安县李家之人，外出游玩时被人绑架来到了此处，后来我趁机跳到了水中，幸亏被张公子所救，这才脱险。闻言一家人这才知道了李木秋的来历，看她的模样就不像是一般家庭的女子，果然是一个大家闺秀。知道了李木秋的身世，张松突然说道：既然如此，那明日我便护送李小姐回家去吧。闻言李木秋极为的感激，虽说是萍水相逢，但是张松不仅救了他的命，还对他如此之好，便让他的内心感动不已。于是第二天张松便告别了父母，带着李木秋踏上了归途。这樊安县距离此处有着60-70里，二人便打算划船到最近的岸边，再步行回家。于是经历了3天之后，二人终于是来到了樊安县的地界。望着熟悉的地方，李木秋也是极为的感慨，他不禁内心感动，一把抱住了张松，随后便嫣然一笑道：多谢张公子相救，还请公子在此停留1天，也让我可以尽到地主之谊。张松也是心中跳得慌乱，想也没想便点头答应了。于是便跟随李木秋来到了李家之外。可突然二人发现这李家门外竟然挂起了白色的灯笼，瞬间一股不好的预感从二人的心中冒了出来。等二人来到李家之内，便可以看到到处都挂满了白色的摆件。李木秋内心大惊，他急忙跑到了李家的大厅查看。就在他到了大厅之中，眼前的一幕却让他直接跪倒在了地上。此时李家的管家终于发现了李木秋，便上前将他搀扶起来，说道：小姐，你可终于回来了，老爷因病去世了，你可一定要保重身体啊。闻言李木秋瞬间便哭成了一个泪人，他跌跌撞撞地跑到了父亲的灵前，大喊道：不可能，这根本就不可能，我的父亲明明还好好的，为什么就离我而去了？见到李木秋崩溃的模样，张松也是赶忙上前安慰。李木秋扑倒张松的怀里，便开始痛哭了起来，谁都没有去劝说他，让他哭出来便好了。待到李木秋情绪稳定了之后，这才穿好了寿衣为父亲守灵。
而张松担心李木秋想不开，便一直在旁边陪伴着他。通过了解，李家主可是一个有名的大善人，他就只有李木秋这一个女儿。自从妻子去世之后，便一直没有再娶，偌大的家业也是被各种势力死死地盯着。由此看来，李家主的死定然是有着外力所为。李木秋暗暗发誓，一定要将父亲的死查个明白。很快便到了晚饭的时候，管家便招呼着前来奔丧的客人，而李木秋和张松两人守了一整日的灵也很是饥饿，便来此一起吃些东西。可就在吃饭的时候，张松却发现管家似乎总是有意无意地望向李木秋，而且那眼神似是看待仇人一般。突然，一个下人很是慌乱地跑到了管家身旁，在他的耳旁说了些什么。只见管家也是神情一紧，便随他走了出去。张松本能地感觉不对，于是他便为了不让李木秋担心，便谎称去茅厕走了出来，悄悄地跟随在管家两人的身后。只见二人来到了一间房屋之内，便关紧了房门。张松便偷偷地贴了上去，偷听二人的谈话。只听那管家说道：“这不可能，他都已经死了，这寿材为何会出现异响呢？”闻言，张松内心大惊，可突然他听到又有人接近这里，他便急忙离开了这里。想到那管家的话，张松便决定去一探究竟。于是张松便偷偷来到了停放寿材的屋中，他仔细地打量着的寿材，甚至把耳朵贴到寿材上听了又听，可是一丝响动都没有啊。突然张松脑海中蹦出了一个想法，只见他朝着那寿材就敲打了起来，他想试试究竟有没有回应。就在此时，那寿材之中竟然真的响起了阵阵的声音。张松不禁内心大惊，莫非李家主没有身死，而是被人故意关在了这寿材之中？想到这里，张松不禁内心胆寒。突然外面传来了阵阵的脚步声，而且还有管家的声音。张松内心焦急，不知该如何是好，于是他便钻到了这寿材下面藏了起来。此时管家一行人走了进来，对着寿材便开始打量了起来。突然这寿材中果然传出了异响，管家瞬间大惊，他急忙说道：“你们几人便当作什么都没有听到，事成之后好处少不了你们的。”那几人不敢忤逆管家的意思，纷纷答应了下来。于是几人便离开了此地。张松这才从寿材下爬了出来，他见四下无人，便离开了此地。待到第二日，在管家的催促下，便决定提前将李家主下葬。于是众人抬着寿材便朝着墓地出发了。但奇怪的是，李家小姐却声称不舒服，没有跟随队伍前去。管家更是内心一喜，很快管家一行人便来到了选好的墓地。管家说道：“速速把老爷埋葬，切勿出了差错，否则我定会重罚。”就在这时，一行人却突然从管家的身后出现。那中间的老者微微一叹，这才说道：“管家，你就这么着急把你的老兄弟下葬吗？”闻言，管家瞬间大惊，他回身望去，只见李家主正活生生地站在自己的身后，不禁吓得瘫倒在地。管家大喊着：“不要杀我，饶了我吧，我不是故意要害你的啊！”此时李家主说道：“你看好了，我并没有死，当初你给我下毒，却不料我能够活过来吧？”闻言，管家这才发现李家主真的没有死，他满心的疑惑。此时李家主这才说道：“这多亏了张小哥及时发现，出手相助啊！而且昨天连夜我都已经查出了你的全部罪行，并告知了官府，你就等着被抓进大牢吧。”说完，李家主便不再理会管家，转身离开了。而此时官兵也是来到了此处，把管家等人捉拿归案了。原来昨日张松就找到了李木秋，把寿材中的异响告诉了他，二人便偷偷地打开了寿材，这才发现父亲并没有死。于是几人连夜报到了官府，将此事说明，
通过一夜的盘查，终于是掌握了管家的犯罪证据，这才有了之后的一幕。后来李家主见张松与李木秋二人心生情愫，而他也对张松印象极好，便将女儿许配给了他，还派人把张松的父母接到了家里，一起为张松二人办了婚事。从此一家人一起幸福的生活在了一起。好了，今天的故事就到这里了。看完这个故事后，不知道你有什么感想？欢迎在下方留言，不要忘了点赞和订阅，希望能给您带来收获。感谢您的观看，我们下期节目再见。